我倒是觉得卡准烂的，但是我还是要单求一场。那就用下这最强组合。被破解了，都是因为我没有放那个气球兵。有机会反击！这野牛骑士，你不要过来呀！我要报仇！没想到吧？哦，我的塔血还是比他少。总觉得我没机会了。我怎么总觉得我没机会了？没机会了。还有50分钟，没机会了。50秒。哦豁，还是有机会的。我感觉这是血钻。可以反击了。可以反击了。赢了。赢了，真的赢了。